电影的消息来看，屏东高树昨下晡有一只轻型的飞行机临时迫降，煞掉伫咧槟榔园。加在这教练甲乘客2人拢敢若轻伤无大碍。不过这事故详细原因搁来厘清。这台轻航机倒头在烧伫咧槟榔园内面，机头差不多规个拢海去，现场有防火线袂互人挖。好在在飞机顶2个人只敢若骹手受伤，无性命危险，因不也互人惊一个。刚好那个槟榔园很茂密，他直接下去，人也没有怎么样。这件意外发生伫咧初三下昼，屏东县高树乡一个飞行场，由姓孙的教练带一位姓齐的女乘客，要飞20分钟的体验行程。无想到讲起飞了无偌久，就敢若是因为机械故障，动力无够，迫降伫咧槟榔园。因为我在现场，所以我目击，飞机过了那个电线之后，正常来说应该往上，但是这一次看到是往下，就掉在那个树林里面。出代志，这台轻航机是南非制造的，因那驾驶姓孙的教练已经有30几档的飞行经验，这嘛是伫咧调查，哪会出意外？现场为轻航机迫降，机上有一男性61岁轻型擦伤，一女轻型擦伤，年约25岁。机顶2位受伤的人拢由救护车送台新病治疗，无大碍。也好在在意外发生迄当阵，无去弄到地面的民众。云南会派人去事故现场调查搜证了，将会开事故认定会议，确认是毋是爱立案调查。记者综合报道。